那我们这边呢，也请我们理事长一起来动手 DIY。大明虾去壳，仔细剔除肠泥，沥一头锅子里，冷油爆香，加入葱蒜，专业拌炒。掌厨的不是厨师，而是基隆在地议员张浩瀚啊。所以，我们今天也特别邀请我们基隆区域会简介会理事长，是不是可以请理事长跟大家打招呼？大家好，大家好。那我们今天就是希望用我们在地那最新鲜，然后我们本港的食材，那提供给我们啊所有的一个好朋友们，那来了解说我们基隆的这样，我们现在在这个当季呢，有哪些好吃的海鲜，那可以在过年的时候那买回去，那提供给我们家中那大大小小的好伙伴，大家一起来享用。首次在镜头直播做菜，张浩瀚化身型男主厨，当起了直播主。基隆区域会理事长简建辉也加入，要用基隆在地的新鲜海产来做年菜。我们就即将完成。我们的一个今天好运来的，我们的幸运虾，今天的大明虾量还是很少，但是每我们台湾人哦，过年的时候都要 用这道菜大明虾，因为大明虾是红色的，所以有鸿运当头的气氛，所以说每个人都要用大明虾。在年节将近了，那我们也希望说啊，借由我们的一个、啊、小小的一个烹饪的一个活动，那来推广我们基隆最在地最新鲜的一个食材。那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刚刚有烹煮了大明虾跟红条，都是我们在地本港然后最当季啊最新鲜最好的一个食材哦。那希望说让我们的全国的好朋友，大家都可以啊来享用到我们这么好的一个我们的食物。那新的一年呢、啊、即将到来，也让希望大家都能。啊，鸿运当头，那让大家能够啊过一个好年。那这边呢也诚挚的推荐大家我们基隆区渔会所捕捞的这样的一个好的食材。在地基隆区渔会理事长简建辉手艺不遑多让，采用一斤重的红条石斑下锅清蒸，两盘喜气爆棚的年菜端上桌，不止好看又好吃。非常感谢我们的简建辉理事长呢，那提供我们这么好、那这么新鲜、这么在地的食材。那来进行我们的一个料理的烹饪，那就是希望说让大家除了了解我们基隆有哪些食材以外，也可以用一些比较新的方式呢来烹饪我们接下来过年家中啊可能会要料理到过年呢，我们可以推出新菜，那给我们家里的不管大大小小啊长辈啊，那能够享用啊我们更新鲜啊更不一样的一个料理。快过年了，民众采买年货不只能上街采买，直播也是一种选择。基隆区渔会行销在地渔货，透过直播教学抢攻年菜市场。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